搞快点去占个位置。那两天卖年货的人多得很，大家都在抢位置。哦，好。哎呦，歇一会儿。叔叔，你挑一杯白菜呀？哦，哎呀，好热了。哎呀，那个位置叔叔摆了，我都摆那个位置哦。哎，亮亮，你赶场啊？哦，好，谢谢。哎呦，你恁个早来赶场？我买的回去上去拍。哦，好，请了你要点有米子，今儿继续卖鸡翅，还有红苕粉。我们市场现在变得热闹起来了，今儿都没抢得到位置。苕粉，农村的，那个我们自己做的。你看嘛，那个红苕粉，轻轻一捏，它都捏散了。如果说掺了杂质的话，手都非常的痛，捏不动。10块。过年拿回家做滑肉汤，炸酥肉安逸得很。35，好的，谢谢。好的，慢着哈。成功卖出第一单，35块钱。是自己农村屋头做的，你摸嘛，你捏嘛，那个轻轻一捏都散了。不敢烧那个，要得好。哎，那个亮亮，那个2块5啊，2块5，它可以保存很久。这个好的是10块钱炒菜用。哎，好的，亮亮慢走，有收入10块钱。来红苕粉，那天来赶场卖了个独食儿，今天卖鸡翅的人好多呀，鸡翅还没有开张呢。买鸡翅嘛？好，谢谢。给你2块5嘛，2块5一斤嘛。红苕粉10块，你摸嘛，纯得很，我们自家农村做的。啊？没得烧的那个，一份价钱一份货，你买起回去放心的吃。你放心嘛，你在农村才买得到那种纯的。哎，谢谢你，亮亮。还有微信支付吧？你选那种红一点的吧，好吃。好，50块你给我算的50。好，这个。我多了我来。好的。亮亮5行2块5，5块，13块钱。对。哎，好，谢谢。来，再给你装一个。好，慢走哈。我的鸡翅开张了，是一位帅哥照顾我的生意。对啊，那个红苕粉还好卖耶，差点都要卖到100块钱了。来干子吃嘛，师傅。给你算2块5嘛。等我一会儿哈，师傅，我那个手摸了红苕粉黑化了不开。干子啊，算2块5嘛，算你2块5。师傅坐到选。哎，你坐到选，坐到选。它的啥子是吧？鸡翅，20页都有多的21块4，哎，多的21。买了点莴笋回去哈。意思是嘿，对头。哎，这是挺多。哎，好，慢慢的哈。哎，又卖了一袋鸡翅儿。轻轻一捏都碎了，称点哈，2斤，20块钱。好的，来，好，姐姐，对不起。喜欢吃水果，好，慢走，美女，好，慢走，帅哥。红苕粉10块钱，你来看嘛，那个红苕粉有白净，100%的红苕粉，轻轻一捏它都散了。烧不得？没得办法烧的。今年子的红苕贵，天干呢贵。
你买个放心，你像在城里头根本都买不到这么纯的。2斤是不是？哦，20块钱。红苕粉儿，好，慢走师傅。哎，好。2块5，5块，4块09。这红苕粉好钱？4块，100%的农家红苕粉儿。对对，好，慢走师傅，谢谢照顾。好的，好，哎，20块04，收的20块钱，8块钱姐姐，8块5，16块8，5块8。好，说13块5，算的13块钱。哎，好的，慢走哈，师傅。来买红苕粉儿，红苕粉儿。今天的生意还可以，柑子卖完了，红苕粉儿卖了还剩小半了。来买红苕粉儿，红苕粉儿。你掺了假的那些捏起很硬，你拿手捏嘛。你吃不吃嘛？要得。好好，收的15块钱。好，慢走。来红苕粉儿，红苕粉儿，又买1袋。是买完了。哎，还是恁个点红苕粉了。我不晓得那红苕粉今儿恁个好卖，拿少了。好，要得。大家都站出来卖了，那点红苕粉拿点那点来卖。看嘛，那红苕粉很白净，很白净呢，你手捏嘛，轻轻一捏就散了。11块钱，我还有块钱呀。11块4，收的11块钱嘛，是的。好，对头的，好，慢走亮亮。一点儿。好，慢走亮亮。不儿，你捏它嘛，很纯。好钱的？10块钱一斤。好，收的28块钱嘛，28块5，拿回家煮滑肉汤，你都晓得我那个红苕粉好不好了。谢谢你姐姐，慢走。哇，卖空了，415，16块钱。开心一天，今天卖了416块钱。收单回家了。哎，我要走了，姐姐。要得，要得。亮亮走了。哎，快速的卖。他追了，哎。勤劳的燕儿有米吃。亮亮，你来好早，那儿才5点多钟。我还说今儿我第1名了。哎呦，摆摊儿生活开始。哎呦，乖乖的哈。切一只公鸡。不要拌，它应该要啥哟？好，慢走哈。开张了，1只公鸡，1只母鸡。1只公鸡，1只母鸡，好事成双，一对一对的。啊，你啄我，师傅看看嘛。不是水煮给你，谢谢。买了2个烧鸡。哦，那只鸡，哎呀，你啷个跑了的？你们喜欢吃白皮的鸡啊？喜欢吃白皮的，我们也可以喂。你好，哦，他脚撑到后头的这个少了10多块钱，114块5，比那个还要大点了。好，要得师傅，有喊那些爷爷边，慢着哈，师傅。什么嘞？啊，都啥了？很早都出来了哈，泡面、鸡蛋嘛。今天那个鸡蛋是还稍微要大一点。谢谢你，你每样都给我买了的，25一斤。那母鸡在生蛋，妹妹的啷个好提哦。今天公鸡还比较受欢迎耶。那是糙米，对，6、7个月的那种公鸡正好吃，用来红烧凉拌很好吃的，肉刚刚好。好，慢走。
哦，我在这里摆来了。现在你过来，我肯定嘛。那会儿高孩儿江叔叔他们家的那个大公鸡，好不？这里上次都是买的母鸡哈，70，好，20个哈，好亮亮，我下会儿记到起带那种口袋，那次带落了，下一个星期了。好，嘿，那个公鸡还好卖耶，还剩下2只公鸡了，大小都是一样的，10块钱，它做工都是有点粗糙。但是那种经济实惠。哎，好热，我还怕你买完了。我说走了，捡起来了。买鸡蛋，6颗鸡蛋。哇，你太凶了你，下边来。好。对，天气热了哈，好，慢慢的，哎，慢慢的走。你小是小，你一天凶得很嘞。25块钱一斤。俺们买的鸭子好吃。鸭子哈。炖汤吗？妹妹慢走，拜拜。脚捆起的嘛，它不得跑噻。这鸡不是好重要。公鸡母鸡都是一样价嘛。哎，母鸡再生蛋，那个鸡4斤4两。那个米是啥子米？那个米是糙米，4斤4两。它都是要跑也凶得很，那个鸡，而且它要做人，你摸它嘛，它在生蛋呢。生蛋鸡有蛋呢？肚子里头有蛋，有鸡蛋。妹妹那里那6颗鸡蛋。我那个4斤。哎，把它屁股掏到就好了。乖乖，坐好。哎呀，这样放它都要乖些。4斤6两。哦，4斤6两。好，谢谢。地方掏一下。没有啦，带来了5只公鸡，5只母鸡，都剩下2只了。哪个啊？就是25块钱一斤。娘娘一份价钱一份货，你吃了过后你都晓得那个鸡好不好吃了。娘娘那个鸡蛋6颗鸡蛋好香，它胆固醇含量要比本壳的要低一些。20。好，慢走。哇，还剩下1只大公鸡了。今儿除了鸡蛋是畅销款以外，那些鸡也成了畅销款嘞。好，乖乖的哈，给你点米吃。那个溜溜子怎么样？啊，10这个哈，还有2斤炒面哈，白米吗？对，还10块钱，搞忘了。减40个呀。好，谢谢妹妹。32，你买给你们孙娃子吃啊？我买个孙娃子吃。你自己不吃啊？自己要吃啊？你光留给你们孙娃子吃。哎，你啷个个人跳到秤上去呀？你这啷个来了？下来。那个捡块。啊，个人自己上秤称哈。哪个没软件？啊，30，哦不是25，捡起来。给你捡起来，好，找你65，好，慢走。那是啥子蛋咯？那是5盒吉生的6颗鸡蛋，2块钱一个。新鲜的，都是新鲜现打的。哎，你又跑到秤上去哦，你啷个？今儿带来的10只鸡，都剩下你一个了。今儿鸡害怕要成第1名了，给你。我们1个星期来一次，所以说你那个米拿回家第1次煮，你可以要得，好的。你可以煮一会儿稀饭吃。好，谢谢你。吃得到吗？谢谢。下个星期5我发朋友圈，你都看得到我要卖什么东西。我要个鸡公，我来告。称回去告一下嘛。你可以吃不来，你可以煮会儿稀饭来告一下，香得很。25块钱一斤。25，看到哈。好的。耶，今儿鸡硬是第1名嘞，给你算130块钱嘛。拿回家红烧安逸。公鸡卖完，母鸡也卖完，今儿鸡第1名。啊？以后来都是在那个位置吗？差不多都是那个地方。蛋的颜色都不一样，大小也不一样。买鸡蛋，2块钱一个，16、17、18、19。你第一会儿拿起煮的话，可以煮白水蛋试一下，它的口感都能试得出来。微信啊？那点微信。微信来。
3个，算一算10。刚才给别人留的还少留了10个。谢谢。不好意思，买到了。我就是觉得你来了几会儿，好像都没买得到。那个米，谢谢你，慢走啊。那个米啊，5块钱1斤。鸡都卖完了。今儿对鸡今天还卖成了第1名。我是买多可能了哈。对头，保留了米皮和米衣的，我们那个米都是现磨出来的香。好久来。妹妹，你可以在网上下单嘛，我们网上有。我们发的都是顺丰，坏好多个都要赔你的。那里看嘛，那上面有蛋有米，就是一模一样的，全部都是新鲜现磨出来的，5块。对头，那个米保留了胚芽和米衣，它吃起营养一些。那个烧鸡是哪的？烧鸡吗？15块钱一个。那个没得办法少的耶，手工编的。好，慢走。要不要来一个？是不？只有那3个了哈。那3个不怎么好嘞，下个星期我都给你留起。1个小时4点钟就要出发，到那点儿的话就是5点多钟的样子。对，有那个青苔才能辨别出它那个米新不新鲜。哪个要2斤？5块钱1斤。那我买了18块钱的，可以。没，好，存巧亮。那样子你都不白跑了，你跑了几会儿？跑了几趟了。哎呀，好热呀，那里好晒。好，亮亮慢走。哎呦，好晒哟！我要落一个地方了。烧鸡，那个烧鸡看要不要得？看看要不要得？那个洗得脱不？洗得脱。对，好，谢谢。你煮会儿稀饭告一告，但是那个米要提前泡。呀，没得了，没得了嘛。要得，好的。想买点蛋哈，要得，我下周多拿点来。下周。叔叔脚不方便哈。好，慢慢的。糙米卖完了，就剩下那点儿白米了。一下嘛。好。一下好多嘛，要便宜点嘛。一下呀，我给你称称看嘛。6斤可以不？6斤多，给你算6斤。10块钱。那个烧鸡感觉不是很好嘞，最后一个有点那个。这个大小都是一样的，10块钱。都是。好，逛完菜市场更有烟火气些哈。谢谢你，慢走。好，卖空。所有东西也卖空，卖完，最后都只剩下3个6了，留到下个星期卖。手机上面的加上现金，一下卖了有2300块钱。收到，回家。都是。那个大哥他听了你的话，他说一下买嘛，结果他一下子买了。走了，回村了。对，今天又来了，走了。你也输钱了呀？我那个卖的几个钱都没得。走了。现在是早上的6点多钟，带你们看一下很有烟火气的菜市场。才2块钱的嘛。好。那现在只要是2个字。少得了可以。找隔壁卖菜的叔叔借了一把伞，落雨天摆摊儿必须要有伞才得行的，把它套起都稳当了。那哈都不怕淋雨了耶。高头摆一下。拿得到，好，感谢。勤劳的羊儿有米吃，今儿继续卖家乡的大米和鸡蛋，对，6颗鸡蛋。好，叔叔慢走，谢谢又来照顾，开张了。
卖了20块钱。那个有血，应该是头蛋了。来6颗鸡蛋，6颗鸡蛋，鸡蛋好吃啊，鸡蛋很香。10块钱哈。哎，10块钱。炒米那个卖样子。炒米5块，20块钱10个。哎，好，慢走哈，亮亮又来照顾我。来吧，就是2、15，谢谢你照顾，好，慢走美丽。哎，哎，对头，哎，那儿城管走了，我把它卖出去。啊，走了。为啥子米？这是糙米，我们那个米新鲜得很，前天才打的，你闻吧，闻得到香味的。煮稀饭很香。你要喝点那个，喝点那个，喝点。现借了个电饭锅，现场煮饭给他们看看。这是糙米，很香的，很多人都不晓得那个糙米啷个吃法。今儿我现场煮一个给他们看看。啊，你拿回去告嘛，有啥子你都可以在微信头说。好，这个再来5斤哈，营养又健康。哦，10个哈。这个串我不你那个。看它的口感，不谢，谢谢你照顾生意哈，慢走。我感觉现在到城头来卖东西比之前要好卖好多了，还得感谢那些粉丝些，每回一走起来都是大包大包的给我买起走。这个是糙米，保留了胚芽和米衣在上面，那个米吃起来更有营养。能够闻得到米香味儿，要得你拿回去告嘛。我们在这里卖了一段时间，都卖了有很多回头客的。干饭应该好吃。哎，对，干饭。要得我去把电饭锅给你提来看看。你看豆香锅都闻得到香味儿。就拿起来。那你看嘛。哎。谢谢你的照顾，慢走，美丽。今天下雨天，那家卖菜的叔叔借了我一把伞，隔壁那家帅哥他借了我电饭锅，然后呢，我想搓一点米给他们分享给他们吃哈儿。哎，好吃，要不要看一下嘛，奶奶？看嘛，我那个米都是煮的那个米，是吧？闻得到香味的。称点吗？哦，这个吗？哦，这个是别个要了的。我搁在旁边，闻起来香，看看不嘛？哦，就这种。对，你看嘛，那个米它可以煮稀饭、干饭都可以煮的。对，它因为保留了米的胚芽和米衣。就是我们那个村儿都种的有很多大米。好，慢走哈，亮亮。哎，鸡蛋、大白米、糙米一样都剩了一点儿，看哈儿那3样哪个先卖完，就像裹了那个蛋清一样凉。10块钱了。1斤哈。哎。好，给你算5块钱嘛。好。哎。有点慢，问你。哦，4块。哎，2慢走，哎，口感吃起来粗糙一些，比那种米粗糙一些。那个卖的好点。好，然后再把超市买那个没得那个好。再把朋友加起，说的卖哈儿啦。好，对，卖到最后还遇到一个家乡人。你们那就穿过去做这的，难得遇到一个家乡人。哎，哈给我买了，钱给了哈，给了的，哎，好，慢走哈，叔叔，卖空了。今儿最先卖完的还是那个大白米，这个下架，还剩下鸡蛋和糙米了。家头的店还要来照顾我生意，我这。
弄中午饭吃了哈，那哈儿26，最后那2斤糙米还有10多个鸡蛋被隔壁的那位美女给我买了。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，今天带的100多斤米，还有100多个鸡蛋，一共卖了700多块钱。走了，回家了。谢谢了，美女。哎，哪里要谢谢我？给你。哪个？你把那个米收到起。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。叔叔，藏好那个。不能行哈。要。我觉得我跟谁那个的，我过来啥都没寄给你，你告。不，我在现场，我快点走。快点走，只顾赶我走，好嘛。那个时候呢，冬天的山上挖不到野菜，今天儿我都进那个山里头去挖几种野菜给你们看哈儿。上山找野菜不累，上班儿才累。哥，你在把刷儿耍吗？我在放牛啊，兄弟。哦，放牛哦。上山打野，挖的都是一个心情，吃的都是一个新鲜。觉得有泥土的清香，满山都是自由的味道。哎，走啦！嘿，看到了一棵梨尖树，上面的果子已经成熟了。那个可是松鼠爱吃的果子哟。看看那个是不是你们北方人喊的榛子？哦哟，你看好多！杂草一刨开，下面全是野小蒜宝贝。你看它下头好多种子嘛，给它埋在里边，来年又可以长出来。天哪，这颗野小蒜儿好大，把它挖回家。哦，根遭挖烂了。走，拜拜。我们山头的野菜，你们都说要被挖完，其实不是的。去年挖了，你看今年它又长出来了。这颗独苗苗长得又肥又壮的。现在的北方应该都是白茫茫的一片吧？看我们重庆的大山里头，现在到处都是绿油油的。冬天到了。你们喜欢啥子样颜色的冬天呢？露拉，你又在那放羊吗？走，跟我一路哈，这儿不放羊了，走哦。露拉走哟。看来你也是一条勤快的小狗了哈，上班不摸鱼是不是？跨过这座独木桥，就到达我的秘密基地了。那冬天的折耳根，都是我们川渝地区的最爱。挖回去，2瓣一盆儿。哎呀，冬天的折耳根只能吃它的叶子，根还有点的老耶。小狗。过来，你一天上班都摸鱼哈，你啷个不跟到起叔叔去放羊啊？都来找飞白耍来了哈，过来，轻轻松松都是一提了。走啦，飞白走，下午上班了。梨子吃完吃桃子，桃子吃完了吃梨子，梨子吃完了，你看看。看清楚没得？桃儿们，我要来摘你们了。我们山里头的猕猴桃熟了，大是真的大，小的都有2两多，大的那种都有半斤。吃是真的甜，
哇，汁水好多！你看看那个品种的果子，个头好大个个的哦，占了我手掌的一半大了。哇，那个汁水好多。掉在地上的果子全归我了。好甜啊！我跟你说嘛，掉在地上的果子才是吸收了天地之灵气、日月之精华的。是坐在果树下面吃果子，那是不是所有人的梦想？9分甜，1分酸，那才是果子该有的味道。摘完关枣，摘毛桃，你们猜一会儿，我下一个水果会去摘啥子？秋天，山里头的果儿们一个挨到起一个的结，摘完猕猴桃又摘柚子。哦。成熟了的声音，哎呀，到我背到里头来，哦，又是满满的背兜。回到农村吃果子都是自由的，无论是山上的野果子，还是果园里面的假果子，只要你愿意，都可以坐在树下面尽情的吃。这杆子是最轻松的活儿了，500斤杆子，明天跟我进入重庆市场哈。